起。我中毒。可是适合你这个妆的。真的吗？是不是不太对啊？这样我像 rocker 哎。嘿，大家，今天呢，我要来开箱，终于，真的是终于，我等了这个包裹等了1个多月，然后我甚至还发 email 问他们，哦，还要等多久？他们跟我说，正常的工作天呢是6个礼拜，然后我就，6个礼拜。好哦，我等，因为毕竟我已经付钱了。那我今天要化的妆容呢，就都靠我这一箱了。那我们就话不多说，开箱吧。是 Morphe。哦，哇，都是这样子的味道。哇，好美哦。嘿。哇，去哦，哇，傻眼。我买了 Morphe 跟 Pony 他们合作的眼影盘，就是整个系列我买了，就这么3个，蛮美的吧？我们就一个一个来开箱吧。首先是这个它是什么来的 ？Moisturizing ingredients like avocado oil。哦，它是唇部凝胶。咦？哦，紫色的长这样 ，Crescent Dreams。哇，好可爱哦。有一种胶水味，它就像这样哦，有了反光。OK， 我们看下一个，太丑了。这个是 Moon Child 月亮宝宝，这个是粉色的。哦，这个好像有一点点稍微的粉粉的，这个粉了一点点。还是一样是胶水味。Sky Whispers， 这个涂了会蓝的吗？哦，有了，稍微有一点点很浅的蓝，然后刚刚那个第一个的那个紫色的也有一点点颜色，但是看不太出来。再来是贴纸，哇，这个贴纸真的很美的，但是我其实不知道这个贴纸要干嘛。Sparkle and Shine Designed by Pony herself。它就一张，那应该是美的，帮我贴一个看看。突然觉得自己好浪费哦！我还拿这么大一个月亮，贴着这吗？代表月亮惩罚你变身。看我在干嘛？好白痴哦！我把它撕下来。OK， 我们看下一个吧。终于到了我的重头戏，美吧？39 shades for endless looks， 它有39个颜色。哇！跟包装一样哦，很星空的那个感觉，很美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今天用什么颜色好呢？好像紫色不错哎，它的紫色和蓝色都好美哦。我们 try 看看好吗？我们就先从这个颜色开始画吧 ，Polarity 来打底。应该不需要担心我今天化的妆容会太可怕，因为我也不太会画那种很可怕的妆吧。我刚好话收回，今天真的说不准。你看它超直的，先大面积的涂它，我可以 handle 得住吗？我有点虚。是给我们扒掉哟，看起来像被揍了一拳。Oh my god！ 但这个紫是很美的那种紫。好哦，然后我们下眼睫也画一下。我这次呢也是要画那个 cut crease， 我最近有点爱上了。虽然我画的 cut crease 没有这么的明显，但是就是我还在进步中。再来是 IFSA 的，它真的很好用。我们就沾最下面这个颜色，先画一点点在中间那个地方，然后张开眼睛，然后就会可以看到有一点点这个浅浅的，就是印上去的位置，就是你可以画你的 cut crease 的位置。画一点点带到这里。OK， 这个弧形已经算是我可以画到的最圆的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画眼尾，像这样子稍微扁一点的刷子，我们沾。这颜色会太大胆吗？太大胆了。这个呢？都蛮大胆的。我们选这个好了 ，Mess 来画眼尾。还好，还行。画在眼球后面，然后稍微的这样子少一点到上面去，用鱼粉，然后其他就把它晕开，然后带一点点到下面。
其实我觉得我化妆的步骤好像都差不多，没有什么特别新颖的，但就是颜色上会改变这样。因为我是那种我画一个我会了，我就会死命的画它。然后我自己都吓到，好可怕哦！没关系，我们还可以补救它。也没有这么惨啦。我觉得还行啊。我们再拿一个更细扁的这种沾 Lucid Dreams， 然后它超可爱的，它上面还有一个像是月亮就是刻的那个东西。我们就沾一点这个 Lucid Dreams， 然后把它涂在这个上面，就眼头的位置刷它一下，然后沾一点画在这个衔接处。都好美哦，不知道要选什么颜色。我要选这个颜色。我们再来选这个，叫 Nebula。它被我毁了，它原本很美的耶。我们沾在前面刚刚涂那个 concealer 的地方。哇，很亮哎，比较好沾亮片的这种刷子。然后沾 Breathe， 我们沾这个颜色，然后画在中间眼睛下面这里。好亮哦！然后前面也涂一点点。今天的眼线呢，我们就直接拿这个眼影盘上面的颜色来画吧。准备好你的扁头刷，超级扁的这种。我们沾蓝色，bamboo。这个比我那个蓝色眼线液还要蓝呢。我们再小小的开一下眼角。我们用这个 Gravity 加一点点在我的下眼睑，眼尾稍微把它修成比较短一点的这种，像这样子就完成啦。然后我们就换另外一边。好了，我的左边眼睛也画完了，是不是没有这么可怕了？现在呢，睫毛都画好了，所以我们就上腮红吧。刚刚这个 Lucid Dreams 先打一个底。把它画在这个面部中间的地方，轻微的扫。看起来像中毒。好，蓝色的底打完了之后，我要用 Mood， 然后一样上在面部中间，然后往上，还有扫过鼻子，它会变得有点紫紫粉粉的。鼻尖这里也少一点。我现在嘴巴上这个颜色是 Chanel 的62 Still。再上一次把它加深一下。为了要配合我的眼睛的整体色系，所以我决定加这个颜色 Aura。再来，我要来试看看刚刚拿的这个。它显色了，它显色了。这3个我刚刚画的时候不是都没有颜色吗？它现在显色了，我现在才发现。我们就来用这支紫色的。符合我们今天的妆容吧。沾到了。刚刚画的唇色都盖过去了，所以我也不确定等一下它显色的时候是不是看得到颜色。然后可能没有那么快会显色，所以我们就要等一下。在等的同时呢，我就来贴贴纸，都贴在这里。怎么样？贴贴纸很好玩哦。整体造型完成 ，Makeup。怎么样？我自己真的从来没有用这种颜色画过，可是其实我觉得不会很突兀就是整体画起来的话，很梦幻的一个感觉。我没有想到我第一次尝试就成功，我是神之手吧？自从我第一次尝试阶段式眼妆之后，我回不去了，因为它真的是各种颜色都可以，就是那种。你懂吗？你不画，你不会知道你的眼睛可以变到多大。我画出来应该有这个感觉吧？这里这个感觉，有吗？它其实不贵，而且它要大盘39个颜色。然后呢，你可以在官网买，因为如果不是在官网买的话，好像会比较贵，因为有一些像那种平台它都会多抽嘛。那如果是 Morphe 它的官网的话，你可以直接订，应该也没有人比官网便宜吧，除非它在做促销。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妆容。它虽然看起来有点邪恶，但是我本人一点都不邪恶，我超级善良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拜。我们接下来就来试色吧，先试这2排给你们看。